好，我们继续关注曼彻斯特的爆炸案。这场爆炸案呢是英国12年来最严重的一次袭击。那么目前呢已经造成22人死亡，59人受伤。接下来我们通过电话连线，请时事评论员江静玲来分析。江静玲曾经长期担任美国之音驻伦敦的特约记者。静玲你好。啊，你好。嗯，给我们介绍一下您现在掌握的最新的这样的一些情况。啊，是的，现在最新的情况其实跟刚刚新闻说的就是差不多啊。目前我们了解的就是已经有这个22人丧生，59人死亡。那么就是 ISIS 他们宣称是他们干的。那么凶手是22岁的一个叫做阿贝迪啊。但是目前最当务之急，英国警方要查的是他到底是一个人单独行动，或者是说这个背后是不是有人提供他被炸弹或者以及炸弹的装置方式，所以这个是目前要澄清的。林生。静玲，就是当你第一今天就是听到这个英国曼彻斯特发生了这场袭击的时候，你是否感到意外？也就是说，为什么最近这些年啊，总是在欧洲，在英国啊发生类似这样的一个恐怖事件，到底是为什么？是啊，我想第一个反应是不意外啊。刚刚玉文那个访问也提到了，就是说长久以来英国其实知道这个它是一个主要被恐攻的一个目标，只是说什么时候会发生啊。那么林森，如果我们追溯到2015年巴黎的那个恐怖袭击案的时候当时呢他们从嫌犯的电脑里面已经发现了在这个英国的这个曼彻斯特体育馆啊，这是欧洲最大的一个室内体育馆还有就是伯明翰的一个体育馆，这两个地方其实在他们的电脑里面就是已经发现了，就是说他其实是恐攻的目标哈之一。所以呢很明显的就是一个大型聚会还有这个样的一个活动场地都是这个恐攻的目标，所以不意外但是呢我们要问的一个问题是，林森，就是为什么孩子发生的悲剧为什么不能够防范我想这跟英国当然是一个穆斯林他一向是一个很容忍穆斯林的国家，而且他不把穆斯林就是放置在像法国那样放置在不同的地方，他是完全就是完全深入到这个一般的民众的生活里面那么所以这个当中可能有很多的社会问题当然另外还有就是从这一次的我们要问的问题，就是说为什么没有防范成功还发生了悲剧我想如果从我们看到目前收到的这些线索里面可以看到，就是说其实这一次很重要的点它不是在演唱会的现场，而是他是在演唱会结束以后，那么是在大厅跟这个车站之间发生爆炸的所以可以看得出来他这个策划是经过了很细腻的一个筹划而且他也造成了最大的杀伤力。那么钉子炸弹它其实是一个最普通的一个就是说最基本的一个土制炸弹这在过去在英国在 IRA 时代也发生过，所以现在真的最重要的就是说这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动机，那么到底是谁提供的，那么 ISIS 他们虽然已经承认了，但是到底是不是他们直接参与，那么这是一个最大的一个焦点。根据您在伦敦长期生活，在英国长期生活的这样的一个经验，类似这样的事件你感觉到和英国的国内的政治以及和现在的美国总统川普即将在这个月底就要到欧洲去参加北约的峰会，与这些事件有什么样的关联？我想今天很巧合，川普今天已经到了欧洲他到了教廷那么美国现在在强烈的打击 ISIS 上个月才在华府这边开了一个大型的聚会所以我想这个绝对不是巧合但是呢但是也是有绝对的关联那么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英国在6月8号要提前举行大选而且还有一点我们必须注意到的就是记得的话就是在2个月以前3月22号的时候，英国的国会大厦前面发生了一个恐怖撞击事件，造成4人死亡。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也不过就是在这短短的2个月之内英国发生了2次不同形式，但是都是现在非常流行，在过去如果可以用流行这2个字，就是现在 ISIS 恐攻的一个方式一个模式，就是大型聚会还有就是这个车子撞击这2个事情同时在2个月之内在英国发生了所以我想接下来我们可以知道，就是说英国现在已经暂停了这个
选举的拉票活动，但是我想大概这两三天内也会再恢复我们知道林森其实相对来讲，因为英国过去一直有这个 IRA 共和军的这个经验所以英国人对这个恐攻袭击事件是相对沉稳的但是我想在接下来这个状况，目前我们可以看到英国过去这三年他是一直把他的这个国家安全是放在这个严重第二级的警戒地位里面，那么坚持不肯放到最严重，所以在这个两个月之内发生了恐攻事件，然后接下来英国就将举行大选所以接下来他们会不会把这个安全警戒升高还值得再观察。那么美国川普到了欧洲以后，北约以后，还有川普如果真的在七月要访问英国的话，接下来美欧要怎么合作这都是观察的点。嗯，好的，谢谢静玲，这是时事评论员江静玲通过电话给我们带来的分析，谢谢。